还有朋友没有自我介绍吗？李美琪。哦，美琪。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我叫啥啥。大美琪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N2 的李美琪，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，谢谢。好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 MC 话题吧。每人轮流唱一句歌词里有一到十的歌，三秒为限制，不得重复。哦，意思就是歌词歌曲接龙了，就比如说从刘杰开始啊，每个人唱的歌里面都带有一到十的这个数字，千啊百啊什么的就不算，只有一到十号，就一到十，然后想的时间不能超过三秒，那惩罚是什么呢？赵月，好难啊，太难了，是什么呢？不能超过三秒。我们现在你离近一点，你用气功在讲话。就是之前都是性感任务，不要了吧？现在就是也没有什么意思了，要不就那个铜钻倒立到那边，好有意思、哦。那真的每次惩罚都不知道什么，那就不要惩罚了吧？对啊、吧那好没意思。完了再说，看谁是输的啦！不行，就得现在就得这个柱得堵在这儿了，这样了，啥？就是干什么？翻跟斗，从这舞台的这一排翻到那一排，都快变成杂技团了。每次你太没有看我们那次的 MC， 我觉得一个人一个人太难了，要不两分两组吧 ？PK 分两组也行，哎，今天穿裙子也不好翻，朋友，如果一个人的话太难了，那劈叉得了。简单一点，你上不上？简单下去啊，不是很行，下去了就上不来了。下去了以后，这场公演结束了，就是、下不来没有，就这么一辈子都上不来了。我们可以帮你。好，那惩罚等会再想，那我们继续玩游戏吧。那么要不分组来吧？你是因人而异吗？简单、啊，你这要分组了，你们输了你怪谁呢？打起来了内部要。怪我。对，好，那既然就是刘姐有这么多想法，就从刘姐先开始吧。先开始比较容易吧，感觉。对啊，先开始容易。对啊。十年之前，到你了。什么？从一开始，你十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他没有一到十，有一到十的就可以了。对，只要有黄世峰，醒醒！我真的猜到了。该我了是吗？我要唱三个。一人留，两人就，三人游。什么？不能唱。得得得，我举手。得得。好，放一人就两人。三天三夜三个白夜，什么跳舞？好听起来吧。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小手的天哪，笑的尖叫，鬼我。等一下，你一下把四个数字都说了，我们说什么呀？不能重复，可以重复，可以重复，就是可以重复，但歌不能重复。三，还有一个人比我还。第一天我存在，第一次呼吸什么？可以重复，可以重复，不然的话这完我们怎么办？我们就九十。对啊，那后面他一二三四都唱完了。好了，别打岔，妮妮，三二一。一千年以后。哎呦，一。好，我有。大河向东流，天上的星星。从哪来？非常北斗啊！杜家庙也有山峰啊！好险好险！可以可以，好险好险！找半天，白高兴了。不是，九妹九妹，可爱的妹。好，刘杰，这样能唱一辈子？还要轮回？深情一眼，只愿万年。好，好，三二。一淘汰，我刚说完就能唱一辈子，我唱一轮就完了。好了，我到王世萌，从王世萌开始啊，我们要决出最后的赢家，然后让那个赢家去惩罚输家，就让赢家提出这个惩罚的条件。好，从王世萌再来，三二一淘汰。十个人在这里自创，自创十个人，十个人干嘛？在这里说什么呀？拍拍没有。好，王世萌淘汰，赵家人三二五五五五五五五，在哭啊！五五五五魁首，六六六十五五五六十六五十五十五五五十五没有。五百，五十，真的不可以。小月啊，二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淘汰。淘汰什么？蛮不错的。妮妮，嗯，别，然后咋不提醒我呢？十个男人，九个傻，八什么，七个呆，三个傻什么？哎呀，
数蛮多的。哦、我把你的要唱了啊。没有，你快想吧。一闪一闪亮晶晶。你 ，no。我知道。两只老虎。千千阙歌。什么？千不在一道诗里。哎呀，两只老虎呀，有点太多了。鞠躬。窗外的麻雀在电线杆上多嘴，你说这一句。对的。掌声点歌喉，把前面都唱了。这个歌都唱完，只有心理伤是吧？你就那一句就可以。想不到了，每次。来吧，相约酒吧。天哪，你什么年纪啊？这还有谁在啊？刘杰。能不能给我画一点眼线？啊。很像我们团的歌，来吧。还有谁啊？还有我吗？啊，对。七七青湖仙，湖仙仙仙仙。三，二，来我啊！哦，查了，是我。两只老虎。跑得快。山路十八弯怎么唱？这里山路十八弯。你这什么什么？来。门前大桥下，有过一群鸭，快来数一数，二四六七八。又到刘杰，哎，周月你 Q 一下，我现在要想歌了。我爱你不是两三天。对，太强了吧？张嘉蕊。这个已经用过了吧？我不会唱这个。你结束了？唱过了吗？你被他吓透了。啊，是吗？那这个一人我饮酒醉，你这是东北的，真是东北来的，这个不愧是东北来的呀，不愧是东北来的人啊。那个怎么唱？什么？我的祝福三百六十五天怎么唱？爱上你的三百六十五天。好的，来，你拍一，我拍一。儿歌。这个一点调都没有了吧？这不是歌呀，这不行吧？是儿歌，可以唱出来。你拍一，我拍一，我们一拍一，自己编的吧？不行，我们要输多少个人啊？输了。我还有一首蔡国庆老师的《一年有三百六十五》。我的天哪！我也想说这个，365。没有，下场。现在还剩谁啊？存活。现在还有谁存活？我。哎呦，你没有，我没有输。你四个人。好。再来一首。九妹，你唱过了，我唱过来啊，我唱过，反正有人唱过，那可以换了，重复了，到我吧，赵佳蕊，可能有一首歌你们没有听过，但是的确有这个，你不要企图用这么长串话，你要编这么长串话来编歌，抖音上都有那个什么800标兵奔北坡，炮兵并排北边跑，炮兵拍马标兵碰，哎，听过那个了吧？这有这个，有，这不是绕口令吗？这是歌呀，扒了摆了标了标，不是什么都摆了出来了，人家这么唱的，这是什么？对，口齿有点。来，你这个就过了，这个就不太算了。对，那我输了吧。好，那你到妮妮和2002年的第一场雪，俩人歌单真的好奇妙哎，好怪怪的。这个也是抖音上，我送你就是这朵玫瑰花。我怎么没有想到？必须在抖音上找歌了是吧？妮妮呢？我唱完了呀。2002年的第一场雪。好的。然后我送你99。又到你了。就前面没人了，又是你们俩。就是你俩了。就是我俩了。你不要企图用这个来迷惑我。那我给自己找时间。我再想想。三、二、一、一零一 ，Pay me, pay me。什么？什么？他们有这个101吗？没有。没有。我没有听过哎。你先来吧，又是抖音上的。你这输了，你先来什么？你已经淘汰了，自己编的。好了，每次他说什么一啊三二一，哎，就像蓝天白云，星空万里。3 2 1算在里面。三，那我也可以给自己唱歌，前面加个三二一啊。3 2 1蓝的天空。那我可以3 2 1天生我就是有意思。3 2 1都可以用哎呀，什么都可以加3 2 1嘛。啊，美琪赢了，美琪是最后的赢家。你的歌单真的是怪怪的，跨年龄跨度很怪。我是中华小曲库，蛮不错的。对，你可以想你的惩罚了。就我们这一堆人都是我的惩罚，就你惩罚我们，我惩罚你们。对，这一堆人都是你的对象。好难哦，都是前辈。好难哦。对，知道就好，知道就好了。那惩罚什么呢？
惩罚所有人，惩罚所有人。嗯嗯，你可以不看在我的薄面上，但你要看到赵月的厚脸上。那就你刚刚说的劈叉嘛，来吧。啊，对。加油！你很简单嘛，你来一起啊，一起啊！你我可以，惩罚所有人，所有人一起。哎，那我们连只能九十度怎么办？下不去。横叉还是竖叉？有其他选项吗？竖叉，好，竖叉，一个个来，我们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你先来嘛，你先来，你先来，我们连起来的吧。连起来。你往前点，我们还得。不行了。完了，张姐在干嘛？平身啊，平身已经负荆请罪。你是不要劈叉，我还以为有多厉害，结果平身了。要不是在拍古装剧，在干什么？全不是很行。哦，哎，好好练，可以可以。妮妮，哎呦，鞋有点紧，鞋的问题，鞋太紧了，真的，这不真的。你哪怕换一双鞋，你都要把鞋脱了来吧？真的吗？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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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这样。但是我这个鞋是有点像。是自己。哇哇哇哇！厉害了，哇，是吧？其实还行，可以。赵月，那我来吧。简单要了吧？哪个腿啊？这样吧，赵月，你比较简单。我怎么？你翻个跟头再说。我穿裙子怎么翻？头顶在地上了。我穿裙子怎么翻？我穿裙子怎么翻？哦，哎，哇！我软度真的不行，你们记得到时候把我抬走。没事，我还没走呢。哦。表情好小，感觉生物酸爽，而且赵家人又来这一套了。我现在真的不行，不要逞强，不要逞强，不要硬撑一个游戏而已，一个游戏而已，是萌的，一个游戏而已，没有必要的。我不敢说，我真的不行了，我真的下不去。意思意思，意思意思，意思意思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意思？你现在？啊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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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哇，黄世萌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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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愧是我最大的竞争对手，比你好点了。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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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善良学习，我这个年纪不太适合。很像了已经，我是真的不行。谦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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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是真的谦虚了，麻烦谦虚了，麻烦求谦虚点。哎哎哎哎哎，我真的不行，我看这咱俩好像差不多。啊，下两首歌不能上了，你不能碰瓷。别急。我是真的真的不行，哎，谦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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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真的真的，我行我行我最行，真的，九九九九九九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没必要的没必要的没必要的，算了算了，看你的表情算了吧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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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惨，结果我说的这个惩罚害了我自己，对，没有没事，大家都这么讲，大家应该在这个。非常有意思的游戏中看到了我们非常无趣的一面吧，看到了我们这个很怪的曲韧带短的一面，还有我们这个非常不经折腾的韧带，然后僵硬的韧带，僵硬的韧带太僵硬。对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也将用这个僵硬的韧带给大家带来精彩的歌曲了。用不到，用不到，用不到。谢谢大家。